对不对？这算有用。这一份印的时候，我们要回家前先印出来，然后他又回家去新增策略3，所以这一份没有。OK， 没关系，反正你们有用就好。然后再来策略4的部分，你的 game 写的怎么样？然后 game 就拉出来而已。拉出来就是那个分页嘛。对，好 ，OK， 没关系，那就先这个样子。这个客服手册这边啊，改成不要写贴心的感受，这边写那个应该就是客服人员应对手，应对。那个你有改吗？啊？那个你有改吗？还没有。没有。客服人员的教育训练。这边。那是你改的吧？之前应该不是那个吧？对，我改了，然后可是我想2个人好像凑不起来。对，我只能改一个，然后想说，不对啊，我们只有一个有现实，然后其他都是网络的，然后就想说金手指回去再做，没关系，这个再修。然后这个网络藏宝图改成以那个 Webcam 的那个形式做那个网络推广。前面是 Webcam， 然后后面是网络推广吗？对，以 Webcam 的那个形式做网络推广。还是后面那一个？是后面这个季节藏宝图的部分。你们印这个要钱吗？不要。要花钱？不用。不用要。我们那以后就印2本啊，如果还有机会讨论的话。好啊。那你们就直接在上面改。好，你就不这里有原始版的。对，那你再这样写对，对。那不然的话，你像这样子抄，你又忘记说我讲的是哪个部分。好。又要写第几页，而且你们又没有页码。然后我有页码。然后这边对，那就由你那个做记录就好。这边不要，这边应该在。这边可以透过网络平台以影片的方式啊，增加曝光率，就叙述完整一点。透过网络平台。那个倾向是系列短片。透过网络平台以影片的方式增加那个曝光率。透过网络平台以影片的方式。因为它那个影片你可以放很多地方嘛，就那个叫什么 Vlog， 然后还有那个 YouTube， 然后还有我知道很多都可以放，对不对？现在有那种微的新闻网，我发现就是微博的新闻网。对，然后那个季节藏宝图的部分，这边可以就是写说以现实的那个寻宝活动或是游戏啊，体验现实的寻宝体验，增加部落商机，这样会比较漂亮，人家比较会知道你的意思。你们最大的缺点就是想法很好，但是没办法完整的告诉人家。你说现实的 TM， 以现实的那个体验活动，藏宝体验活动。然后增加部落商机。我以为这个是只要把我们最大的点写出来，让评审比较容易看就好了。可是他那个他这样子，他看前面那一个，你们第3格就好，他不需要再看到第4格。你第4格就是要告诉他说，我前面的那几个字是在讲什么意思？因为有些人会误会，主观式的就很误会。对，就像你现在跟我们讲一个，然后可是我们回去就是彼此还是会，不对啊，他讲的是那个要做这个吧，然后就是
意见会不一样。对，那其实你们可以再沟通，然后找出一个最好的，懂吗？不一定我讲的就是对的。有讨论过。对，你们讨论过之后呢，那你们觉得说，哎，这个想法大家都很喜欢，你们要做一个计划，就是说你会喜欢，你会想要去玩，那它就成功机会就很大。所以第一个，你们内部一定要有共识。这个东西每个人都喜欢，你不要说一个那个活动出完，5个人有5种意见，然后那个就谁打赢就用谁的意见，那就不行，懂吗？你们到最后5个人一定要都喜欢你们自己写的那个东西。5个意见，听到了没？你刚刚讲的我们有，有啊，香包哥哥个人一人一票，对，都投自己一票。哎，那个不一定要投票，你们就反正在那个讨论的过程当中，一定会那个唇枪舌剑，然后脸红耳赤。老师说要穿防弹衣的。哎，对，可是都没关系，不要打架就好了。那事后大家再约出去吃饭。我们没有到那么严重，感情就破裂了，吵完就没了。对对对，那你们就是把那个东西给弄出来，你们一定要弄一个东西说，哎，例如说我讲一个方案出来，然后5个人笑到那个完全不行。哦，那是成功的。哎，我有跟你们讲过那个我之前大学做的一个那个方案吗？隔空挤羊奶的，有讲过吗？没有。空挤羊奶。然后我跟你讲一个，你那个如果你可以上网去搜寻永旺农场，那个在我大学的时候我也跟你们一样，那个它是一个一乡镇一特色一个计划，它是我们老师接的。永旺是哪个永？